大哥，你便秘多久了？蛮久了，蛮久了哈。以前要几天一次2天1次。？2天一次啊。如果上厕所要多久才出得来？上一个厕所大概要半小时。半小时哦，半小时啊，久不久？哇，半小时很久哈。来这边坐一坐以后呢？上午做高周波，下午做负离子。对，结果呢？第2天4次。第2天4次，通不通？啊，通不通？哦，你看看哦，便秘哦，你说你便秘几年了？蛮久了。蛮久了，好不好？第一点哦，便秘就通了哦。大哥，你以前哦喉咙是不是不太好？因为感冒的因素。哦，感冒的关系啊。大哥有时候喜欢打球啦，打球以后骑摩托车，对不对？骑摩托车会吹到冷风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他经常喉咙就不太好。听说啊，如果感冒、咳嗽的话，有没有咳很久不太会好？2个礼拜好不了。咳嗽2个礼拜好不了，那你这个情况没有看医生吗？有啊，吃药啊。效果不好。效果不好。你看哦，就这样喉咙啊咳嗽好不了，来这边做一做以后呢？做了以后，现在好了。怎么样？好了。好了，哇，就不咳嗽了哈。你看气管比较强了，好不好？大哥，你以前有没有经常打篮球？有啊。打篮球有没有受伤？有。腰有受伤了哈，腰有受伤，哇，腰有受伤。腰如果受伤的话，久而久之，你腰有什么不舒服的感觉？早上起来酸痛。早上起来会酸痛，站久了会不会痛？站久了会痛。站久了会痛，早上起来腰就会酸痛，站久了会酸痛。你这个情况有看医生吗？有啊，中医西医都有。啊，效果也是不好。也是不好。你看站久了会痛，早上起来会痛。现在做一做以后呢？现在做了以后好了。好啊，现在腰都不痛了，好不好？哎，你听说你胃也不太好，对不对？大概吃药吃多了。吃什么药？感冒药啊。感冒药吃多了啊，吃到后来胃都不太舒服哈，好像经常那个胃那个地方会隐隐作痛，对不对？就是它就是痛，不晓得什么原因。不晓得什么原因，那就是痛。这样痛几年了？痛蛮久了，蛮久了哈。你看啊，感冒药吃多了哦，那个胃就会痛哈。现在做一做以后呢？现在好了，比较舒服了哈。没有痛了，没有痛了哈。来，鼓掌一下好不好？来，谢谢，来大哥，谢谢。